各位觀眾好，在中國近現代史的宏大敘事中，我們經常聽到這樣一句話，所謂解放前的中國一窮二白，沒有像樣的工業，別說汽車輪船，就連一盒火柴都造不出來。這句話傳播了幾十年，幾乎成了不容置疑的常識。可是只要把地圖向北移動，把時間撥回到1931年，一個被長期忽略的問題就會出現。如果當時真的什麼都造不出來，那麼瀋陽，也就是當時的奉天工廠裡駛出來的那輛載重汽車，又該怎麼解釋呢？更值得追問的是，為什麼這輛車後來逐漸從中國汽車史的主流敘事中消失了？今天我們不先下結論，我們沿着一輛汽車留下的輪胎印，走進奉天，走進民生工廠，再走進滿洲國時代那場圍繞着資本主權與工業命運展開的較量。一家產能過剩的軍工廠為什麼會突然決定造汽車呢？故事的起點不在上海，也不在南京，而是在滿洲奉天迫擊炮廠。張作霖主政滿洲期間，為了建立相对獨立的軍工體系，陸續興辦了多家兵工企業，奉天迫擊炮廠就是其中之一。隨着生產能力擴大，迫擊炮產量一度超過了奉系軍隊的現實需求，部分設備和技術人員開始閒置。對於一座軍工廠來說，停下來就意味着虧損，但對廠長李宜村來說，這卻是一個轉型的機會。迫擊炮廠李宜村提出，應國內需要，宜首先製造載重汽車。這不是一句普通建議，汽車涉及發動機、底盤、傳動、鑄造和裝配，任何一個環節失敗，整項設計都可能成為昂貴的廢鐵。張學良批准設立製造處，後來改為民生工廠，並先後投入試製經費。工廠聘請外國工程人員，購入樣車和零部件，一邊拆解研究，一邊改造既有的設備。問題來了，這究竟是國產汽車，還是把外國零件重新拼在了一起？答案並不是用一句話來概括的。它確實使用了一部分進口核心技術，但車架、駕駛室、發動機等基本上都是在奉天設計、加工和裝配。以當時的工業基礎衡量，這已經不是普通的修理廠，而是一次真正的汽車工業實驗。這是中國工業革命史上的一次大轉折。1931年，第一輛汽車駛出了奉天工廠。1931年6月，民生牌75型 2.5 噸載重汽車試製成功。它不是憑空誕生的神話，而是兵工設備、政府撥款、外國技術與本地工人共同作用的結果。這輛汽車的意義並不只是第一，它證明了滿洲已經具備從軍工體系向民用機械制造轉化的可能。工廠可以鑄造，可以加工，可以裝配，也開始培養自己的技術人員。如果歷史沿着原來的軌跡繼續，民生工廠也許會擴大生產，也許會失敗，也許會成為另外一家大型汽車企業。但僅僅幾個月後，9·18事變改變了一切。這種改變是好還是壞呢？一輛剛剛駛出廠門的汽車，迎面撞上了一個國家與一個時代的劇烈斷裂。它將屬於誰，又將為誰服務呢？這裡就有了一個民生工廠到同和汽車製造，工業遺產被誰接收、被誰接管的問題。1932年後，滿洲國建國，張學良撤退到了關內。
民生工廠的設備和人員被納入新的工業體系。同和汽車工業於1934年成立，並利用豐田原有汽車制造基礎，開展了制造、組裝、維修汽車的業務。在這裡，我們必須要把一個常被混淆的問題說清楚：同和汽車公司並不完全是今日的日本日產汽車公司的前身，但它確實是日產汽車的前身的一部分。它與日本汽車企業、零部件供應商及滿洲工業政策也存在着密切聯繫。它所繼承的是民生工廠留下的設備、場地和技術起點，也是豐田汽車的原始設計。同和汽車廠早期生產規模並不大，1936年，滿洲約有10557輛汽車。同和當年組裝了118輛，這個數字遠沒有宣傳口號那麼驚人，但卻比誇大的故事更值得重視，因為它說明一個汽車工業體系正在艱難起步，而不是一夜之間橫空出世。真正的大戲還沒有開始，決定這家工廠命運的不只是技術，而是誰出錢、誰控制，以及滿洲的工業究竟應該聽命於誰？這裡面有一個資本之爭，是要三井的錢，還是建立自己的重工業體系的問題。滿洲國推進產業開發計劃後，汽車與重工業被列入重點。日本三井等大型資本集團希望進入滿洲國，但關東軍滿洲本土派人物擔心，日本財閥一旦全面控制滿洲國投資，滿洲只會成為既有利益集團的延伸。於是，一個充滿矛盾的方案出現，既需要日本的技術、人才和資金，又試圖要避免傳統財閥直接壟斷。當時的滿洲國經濟部部長岸信介等人把目標投向了詹川義介以及他的產業集團。詹川義介與松坂洋右、岸信介之間存在着複雜的政治和親緣網絡。他本人又曾參與過討論猶太人的移民與引資構想，也就是前幾集我們提到的河豚計劃。工業、移民、外交和對蘇戰略從這一刻開始纏繞在了一起。表面上，這是一次汽車產業投資，但實際上，它正變成一場重新分配滿洲重工業控制權的政治工程。滿洲建國國父石原莞爾的一句話改變了日產汽車與滿洲的命運。為什麼？1936年前後，石原莞爾拜訪了詹川義介，直指關東軍機械化能力不足，希望把汽車工業和重工業資本轉向滿洲。對詹川義介而言，這既是巨大的市場，也是巨大的政治風險。1937年10月，滿洲國提出成立滿洲重工業會社的綱要。同年11月，詹川義介系企業通過簽滿方案。12月，滿洲重工業開發株式會社成立，注冊資本4.5億日元。這一步不等於日產汽車整體搬遷到了滿洲，更準確地說，是詹川義介產業集團的控制中心和重工業投資中心轉向了滿洲。汽車製造業只是其中一個重要的一環，但公司遷移之前還有一道看不見的門檻。日本人在滿洲究竟受誰的法律管轄？是日本還是滿洲國？治外法權意指條約背後的主權角力。所謂治外法權，是外國人在一國境內不完全受當地司法管轄的特權。1937年，日本與滿洲國簽署了有關廢除治外法權及移交南滿鐵路附屬地行政權的條約。隨後，
南滿附屬地的部分行政權被移交給滿洲國，相關企業的法人身份和經營環境也隨之改變。這是中共和國民黨都沒有實現的一個真正的外交勝利。這場移交是一個非常複雜的移交，恰恰是因為這些界限複雜，我們才能更清楚地看到當時圍繞主權、行政權與企業控制權的博弈。這是日滿兩國的政治博弈和經濟博弈。當年12月，相關企業完成法律與組織重構，滿洲重工業開發株式會社正式運行。從這一刻起，汽車不再只是交通工具，而它就成為了軍需、工業體系和國家能力的象徵。那麼，這套體系到底發展到了什麼程度呢？我們不要光聽口號，接下來我們要看一看數字，我們要看一看真正的數據。滿洲真的領先中國大陸多少年？1932年，按照現有的統計口徑，滿洲國約有5847輛汽車，1936年有10557輛汽車。1933年的市場預測曾經設想到1945年，滿洲國汽車擁有量達到10萬輛，但後來實際的真實市場擁有量只是77348輛，並沒有達到1933年的預測數量。在生產方面，同和汽車1936年組裝了118輛，到二戰結束前，滿洲汽車製造的年度新組裝實際成績為5400輛。此外，還有規模較大的車輛再生與維修業務。國民黨台灣總統蔡英文的父親，當時就是從事汽車製造業和維修行業。我們反過頭來再看看中國大陸，1936年能夠匯總到的汽車登記數為45531輛，全部依賴進口，沒有一台汽車是國產的。中國統計並不一定統一，若把自主整車批量制造作為標準，1932年至1945年的中國大陸尚未形成任何穩定產量體系。說白了，中國大陸的汽車組裝和制造能力為0。在這期間，中國未組裝和制造出任何一輛汽車，而當時的滿洲國已經擁有了年產5400輛汽車的生產能力。我們按照每千人汽車擁有量計算，1932年滿洲約為 0.192 輛每千人，1956年中國大陸約為 0.187 輛每千人，才基本上接近了滿洲1932年的水平。如果以1945年77348輛的數量計算，約為每千人 1.68 輛汽車。中國大陸到了1980年前後才達到這一水平，但還沒有超過這一水平。這組數字最具衝擊力的不是誰天生先進，而是同一片土地在不同制度、資本和國際環境下，竟然走出了完全不同的工業軌跡。滿洲的工廠留下了什麼？又被帶走了什麼？1945年8月，蘇軍進入了滿洲，滿洲汽車製造業及相關重工業設備被接收，大部分機器設備隨後被拆卸並運往了蘇聯，原有工業體系遭到了劇烈的切割，人員、設備、檔案四散。後來，長春第一汽車製造廠在蘇聯援助下建立，這是另一套項目、另一套生產線和另一段歷史。蘇聯援助並非沒有經濟代價，中國通過物資、貿易、貸款安排承擔了相應的成本，把拆遷舊設備與援建新工廠混為一談，會遮蔽兩者之間複雜而尖銳的歷史關係。
我們真正需要追問的是，不是用一個神話替代另一個神話，而是民生工廠的技術積累去了哪裡？滿洲汽車工業為什麼中斷？那些設備、工人和經驗後來分別進入到了誰的工業體系？一輛汽車可以被拆走，一座工廠可以被接管，但一個地區曾經擁有過的工業能力不應該從歷史記憶中被刪除。如果滿洲的工業體系沒有在1945年被戰爭和佔領突然切斷，它會不會形成自己的汽車品牌？會不會成為東亞汽車工業的另一個中心？歷史沒有給出答案，但它留下了足夠多的證據，讓我們拒絕遺忘。滿洲做錯了什麼？為什麼一度形成的工業能力最終沒有轉化為滿洲人民長期穩定的生活改善？為什麼今天的人們談到中國汽車工業時，依然很少提起奉天民生工廠和滿洲汽車製造業？各位觀眾，歷史真正令人不安的地方，不是它已經過去了，而是有人替我們決定哪些可以記住，哪些必須忘記，這才是我們需要深思的地方。各位觀眾，今天我們就談到這裡，下期節目我們繼續。